台南东区新都心巴克里公园特区开始国际生活。清景林延森独家享有冬奥主场馆设计师威延吴限量打造独一无二的公共住宅艺术，开启南台湾建筑新高度，复制北台湾台北信义计划区，捷运百货商场坐拥看得见的璀璨未来。贵宾专线06-260-2777。哎，忘记你说你几班的？我是1136。我以前我高一是142，然后后来转到136。我高一1140，后来变成144。有我前几天有跟我高中同学见面。谁？我靠！然后他高一的时候跟我同班。对对对对，他就有跟我讲这件事。哦，好，至少还是有认识的人。所以我们以前都是自由班。嗯，但是被退班，因为太废了。他说阁下可能不适合这个地方。不会，这很靠腰。哎，突然发现，高中其实跟我们今天讲的主题是不是有一点点关联？高中跟我们南岛语族这个东西是高中教的吗？课本上一定有教。对对对，那是不是高中啊？应该还是国中，差不多啦。嗯，对。其实大部分人应该都知道南岛语族这四个字，但是它背后代表的含义是什么？我觉得就是课本上草草带过的一些。如果先讲一下我自己粗，哎，等一下，我先开始一下。大家好，我是尤尚杰。大家好，我是 Larry， 欢迎收听《解锁地球》。现在梦回高中的感觉，哎，感觉真的很不错。对对对。因为我对南岛语族粗浅的认识可能来自高中课本，然后他应该描述的是说，在大洋洲这块区域中很多岛屿，对，那些岛屿上面的各个不同的民族，然后他们的语言上可能 share 一些共通点，那些共通点可能跟台湾的原住民的语言 很类似，所以呢可能有些人觉得说，啊，这个应该是一脉相承，对，就是说可能从某个点扩散出去，那个点可能是台湾，类似大概是这个论述啊。Yeah. 所以这个是我理解是没错的嘛。其实差不多，就是说南岛语族它当然是一个语言的概念嘛，它其实并不是真的说哦人都是一样的，然后范围非常大，就是说它其实同时像你刚刚讲到大洋洲，那同时比如说包含东南亚，特别是岛屿东南亚，然后它一直延伸到最西边是马达加斯加，然后马达加斯加，对，就是已经在非洲，在非洲大陆旁边了。对对对，那个部分也是南岛语族的一部分，所以其实整个南岛语族的分布范围其实是非常非常广的。而且如果说大洋洲整块往东的话，其实也是几千公里以上的。对，你要想最北是到最北应该是到就是夏威夷，然后最东边就复活节岛。对啊，所以其实整个就是范围是非常广泛的。如果用这个地理概念来想的话，南岛语族已经占了三分之一个地球了。对，我记得好像我之前看过数据，如果你用一个南岛语族的概念去想大概有多少人的话，应该是有全球应该有占5亿多的人口都是南岛语族。多，对对对对对，其实是蛮惊人的数字。这整个区域加起来，那像你对南岛语族有很多了解跟研究，对不对？Yeah. 其实我最一开始认识你，或者了解你在做些什么时候，我想说哇，真的很酷。然后一方面又不禁想到说，所以你的南岛语族启蒙，难道也是跟我一样是高中或是国中课本吗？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就是说，我觉得我们这个世代的人，我们的受到的学校的教育，就是开始希望认识台湾嘛。你现在回头去想，或者回头去看那些政策的那个发展，你就知道说，台湾那时候开始希望可以发展更多自己的主体性，所以我们的教科书上面其实会一直在强调的东西是，台湾是南岛语族的原乡，原因是因为台湾的原住民的语言是最复杂的，就是跟其他地方比起来，对，所以在语言学家的讨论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说法。假说是说，哦，所有南岛语族他们其实是先在台湾，然后慢慢迁徙到不同的地方去。然后我小时候觉得这件事超级酷的，对，以前我在小时候看课本的时候，我就想说，第一个很酷，第二个就是说，会不会是大家自吹自擂，就说干林北是你们的祖先这种，就是感觉。可事实上，的确从语言学的角度来看的话，有这个发展的方向性。对对对，然后我觉得我自己可能是一个蛮浪漫的人嘛，我就会觉得说，对啊，如果说台湾原住民这么厉害，大家可以就是
在这么久以前，然后跑到这么多地方去，那他们到底去那边干嘛？对，而且你看，从台湾到马达加斯加，这是几万公里的事情。呀呀呀呀！对，然后而且中间完全就是印度洋共通的，对对。那、啊、大家还有办法不知道什么，就是跑到那边去？嗯，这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对，我也超好奇的。对啊，对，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我有一个动力，就是说我自己在想我要去哪里旅行或是探索的时候，我就开始想象，就是如果我们的祖先是这样子走，那我是不是可以用他们的脚步试着去探索这些地方？你是说独木舟的部分还是？当然没有，可能还是坐飞机啦，坐一个比祖先还要轻松一点的路线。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对啊，所以你跟南岛语族之间的渊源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件事蛮奇怪，就是说一开始其实跟南岛语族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我以前的兴趣，就是我并不是原住民，我是个汉人、嗯、然后我有一个很奇怪的志向，就是我想要做地方的文史工作者。你说从该不会从小学开始？对，从小学开始、啊、靠，真的小学就想要做一个地方的文史工作者。对对 对, 对，你说你在我的志愿上是这样写的？没错没错。然后我爸妈就说：“可是这个是退休以后才会做的事情，不会是你长大就立刻要做的。”对，是这到底什么志愿？如果是爸妈看到，然后哇，这也太什么？对，大家就想说：“哇，这个这不知道这小孩要前途不可限量啊！”对对 对, 对, 对。但是我一直都怀抱着这样的一个心情去做这件事。嗯、然后因为我自己是基隆人，嗯，然后基隆其实是一个移民城。然后所以你会一直看到大家移动来移动去，然后所以我自己在认识基隆的历史的时候，我就一直觉得说，哇，就是好像有个断裂感，就是说、哦、一方面你知道这边很多移民，可是二方面当我们在学校里面教到原住民的时候，基隆这个地方我们在强调移民的同时，原住民不见了。我就很好奇，就是说当然他可能有点有些人会觉得哦被赶走或是什么之类，那但对我来说，就是我就会觉得好像在我建构的世界观里面，我好像少了认识原住民的这个部分，嗯，所以我反而就是因为这样子，就会觉得，嗯，好，我想要试试看。命中缺原住民，对对对，所以我就开始做原住民研究。没错，没错，没错。我觉得这件事情，你要我以前想，根本就没有想过要做这件事。可是，就是回过头来，就是这哦，应该也有十几年。对啊，这十几年就是真的跑了很多不同的南岛语族的地方，就觉得哇，回过头来想，就说哇，我真的是也是蛮了不起的，也是奉献你大半辈子在上面。对对 对, 對，可以这么说。对呀呀呀！可是它总有一个开头，对不对？就你起心动念说，哎、我想要做这个相关的研究，你的第一步是什么？其实我最一开始其实是先去菲律宾，因为我觉得最近，然后那时候我大学，然后你知道大学生就很穷啊，就没有什么。对，菲律宾机票最便宜。对对对对对，我想说哦，那我去菲律宾，而且那时候还想说哦，我自己不敢去，然后所以我还是先去当国际志工。哦、oh. ，对，就觉得说好、哦，那我就是先从最我觉得最容易，就是大家已经帮我准备好，然后我去开始，就是算是一个跟团的一种。对对对，没错，就是对，没错，你讲超级有道理，跟团。对啊，然后去以后就觉得哦，真的很有趣，因为就我刚刚讲的说我很想要做文史工作者嘛，然后我就觉得说、哦、其实可以从菲律宾那边学到好多东西。怎么说？就是、尤其是我那时候在当国际志工的时候，我就觉得他们当地的 NGO 很厉害，就是他们可以，他们觉得政府很烂，所以就是他们可能就是很多事情都要自己来，包含经费啊什么的。可是我们回过头来想，哦，台湾在做文史工作或是地方工作的时候，我们可能很多都是用政府补助的，比如社区营造这些东西。那如果政府的计划撤出，好像这些东西就很难维持下去。嗯，所以对我来说，我一开始会真正踏上这条路，其实也是觉得说，哦，我好像可以从这些不同的国家去学东西。欸，这个很有趣，就是因为菲律宾你刚说政府不够力，所以变得 NGO 很会自力更生。嗯，那相反的台湾可能就补助太多了，然后等于说没有补助之后，大家反而不知道怎么做了。对对对对对对呀、哦 yeah, 所以我就是因为这样子，就是加上我本来对于那种南岛语族的浪漫想象，就推着我就开始就是这样的旅程，走上了不归路。对对 对, 對。所以在菲律宾的期间，你跟南岛语族之间你有加深了更多对南岛语族的了解吗？一开始其实没有想那么多，一开始就只是觉得说，那时候并没有把南岛语族这个概念放在我自己心里，只是觉得说，哦，我可以从他们的身上学到东西。嗯，然后后来就是，应该是我大学毕业，然后念硕士班啦，然后念硕士班的时候刚好有一个计划，然后就是可以写计划补助，然后可以去一个不同的地方，然后那时候想说。有人给我钱，太棒了，好像可以去一个比较远的地方。然后就突然想到，就是我做菲律宾做这么多，然后因为大家会很喜欢
当我开始决定要做菲律宾的时候，大家其实会讲很多就是台湾跟菲律宾的连结嘛，所以南岛语族这个词就会被拉出来。可是对我来说，那时候我没有很明确的知道那个概念是什么。哦，那个时候你只是觉得你想要做菲律宾相关的主题。对对对，可是因为有人提到这件事情，尤其是因为那时候政府的补助，那时候拿一个补助管是万物之母嘛，对对对，我那时候拿了一个教育部的钱，是世界南岛研究计划的东西。哦，对，然后当然那个钱不是拿来去马来西亚，可是我的意思是说，有一个这样的概念，我就觉得说，哦，对啊，那我是不是要去想一下这个词的意义是什么？为什么我会因为这样子要跟着去？对对，然后后来因为有一个就是基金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补助计划，想说好。有钱让我出去，那我就去一个最远，去那个最远，你把它用到底。对对对，所以我就写一个计划去马来西亚。哇，这是不补助的话去不了的地方。对，真的太贵太贵了，果然是用到淋漓尽致。没错没错。那你那个时候打算去马来西亚做什么？那时候其实就会觉得很好奇，就是说马来西亚是一个非洲大陆旁边的岛屿，嗯，然后呢，如果说大家把它划成是非洲，可是它又是南岛语族分布的最西边的一个范围的话，嗯，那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对，因为相对于非洲大陆，它的文化有一个断层感，就是它其实不太有直接的关联，对对对。我想到我们之前做过像马拉加斯加或者摩里西斯，嗯，这种东非外海的岛屿的时候，但当时我就在口头上说，哎，这个东非外海的这个岛屿怎样怎样怎样，然后来宾就说，嗯，其实我觉得用东非外海感觉怪怪的，也许可以用印度洋上的一个岛屿，嗯。然后当时我不觉得说，哎，这有什么样的差异，可是后来发现，其实在用词上你可以隐隐的透露出来它的文化脉络在哪里。我觉得就像马家的家人，他们其实很讨厌自己被贴标签是非洲人，嗯，因为他们就会觉得非洲跟我们超不一样的。而且你如果去看，就是光是看马加加的基本介绍，马加加在19世纪的时候是被一个南岛语族的一个族群统一整个岛哦，所以他们有一个王国。然后所以对他们来说，那其实是一个很骄傲的事情，就是说他们会觉得这样的一个历史的遗产是很值得被讨论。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当就是我们在想这件事情的时候，就会觉得哦，那他真的跟非洲超不一样，就是大家会想到非洲的样子跟南岛语族的样子，就是他们就会更努力的想要去区别他们跟就是非洲其他国家的一个差别，嗯嗯嗯嗯，对啊，所以这也是你当初你在马达加斯加的时候感受到的。对对对，就是我去的时候就觉得哦，这好像东南亚哦，就是跟我自己想象所有就是我从来没有去过非洲，在那时候，然后我就觉得哇，真的是一个超不一样的地方，就打破我所有的想象。我觉得它就是有一种很，就是它也有一块是就是特别是它的西部，它其实是非常受非洲文化的影响，所以某种程度上你还是可以看到很多影子。可是与此同时，你也会看到很多南岛语族影响的那个东西。它有点像是整个岛，它被两种不同类型的文化给交融在一起，形成的一个样子。我觉得这个真的很不可思议。我现在想一想。因为印度洋中间基本上是没有任何东西，就没有任何岛屿，对，所以它不像是像太平洋、大洋洲，它至少虽然是很大，但是岛屿是一个接一个，是有看得到，就是下一个在哪里这样。但是，在印度洋这边，我真的有点难想象它的文化怎么样传播到这么远的地方。对，这我觉得这是很厉害的地方，就包含比如说，你去想他们带了很多。有的没的东西，什么鸡啊，然后一些什么植物啊、动物啊这种东西，你就说哇，他们发现那个很小的船到底是怎么带过去的？对，而且连自己会不会活着过去都不知道，然后带一些有的没的，对对，啊，这很神奇。对，没错，没错，没错。而且他们的船是真的很小。我记得有一个很印象很深刻的是，我在马加加那时候，就是我有就是坐他们的一个就是独木舟，然后他们叫就是旁边有一个那个平衡的那个杆子叫他们那个船叫 outrigger， 我突然忘记中文是什么。然后反正就是我们就是坐那个船，然后就是太晚了，就是整个是黑的。可是因为月亮非常大，就是我们就是完全是靠月光跟星光在航行。哇！然后那个当下呢，就是我的伙伴就非常害怕，就是也是台湾来的，他们就非常害怕，就觉得哇，这要怎么办？我们等一下掉下去怎么办啊？可是我就觉得哇，那。我的那个浪漫的心情就会觉得说，啊，你看我们的祖先就是这样子遵循古法，就是对，就是他们根本就不会，他们可能就根本就不知道要怎么办，就或者是就是下一站是哪里，可是他们就是这样子在探索这个世界。对，就真的是 literally 就是船到桥头自然直，对对对对对你到了你就到了，没错没错，没到就没有了，真的哎，是是是，所以我就觉得那个经验对我来说都很冲击，就是你作为一个台湾人，就是你会觉得说我们是活在岛屿，可是你其实对于
这样的经验是非常陌生的。对，没错。嗯，我觉得台湾整体来说，我从小到大的这个，不管是史观或是在它整个社会的表述上，我觉得不是一个很海洋性的国家。没错，可是我很难表达到底是哪里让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很海洋性的国家，但是就是跟海比较陌生一点。我觉得一个最直接的事情就是说，比如说像我刚刚讲我是基隆人，然后大家就想说，哦，你住海边，那你应该会游泳吧？可是很多基隆人其实是不会游泳的。然后就想说，我就一直在想这件事，就是到底为什么不会游泳。对，而且再来就是，其实台湾哪里不是海边？对，到处都是海边。然后可是大家会觉得去海边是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就是你要特别准备很多东西，或者是你有一个特别的目的，对，你才会去到海边。嗯，不然你根本就是你就跟海边很不熟。对，海是不是你生活中的一个常态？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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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所以你要从你的日常生活中离开，然后到海边。嗯，然后你从海边回到日常，而不是说它融在里面。我觉得这还是有一个感觉上的差异。我觉得这件事情在我后来就是这几年我搬到夏威夷去念书，然后我就觉得有一个很巨大的差别，就是说他们是真的把海边当像公园一样，就是你做所有的事情都可以在海边，就是你可以在那边做瑜伽，你可以在那边看书，然后你可以在那边烤肉，然后你可以就是躺在那边睡午觉，就大家就会觉得就是 nothing， 就是他并不会觉得说，哦，我今天是要特别做什么我才要去那个地方，他就是把它当作他日常生活的一部分，就海跟生活环境是融为一体。对对对，然后我就觉得很冲击，因为我每次跟我的夏威夷朋友分享这件事，他们就说，可是你不是住在海岛吗？对，这然后想说难以解释的，我就只好说我是 City Boy。 对对对，所以你后来跑到夏威夷，也是因为这个南岛语族的缘故吗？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就是我觉得我因为我后来就是去了菲律宾，然后后来去马加加，然后后来就会觉得台湾其实真的很认真讨论这件事的人真的很少。然后那个当下就会觉得，哦，你大概做一点事情，大家觉得，哦，你好像很不错，你有很多就是很不一样的经验，很棒这样。可是我就觉得，可是我对于这个世界理解的东西真的太少了，我就很想要知道说，那别人到底怎么想这件事情。对，我就想说，好，那我要出国念书。那出国念书，你想要去理解这件事情，最快的方法就是你就去一个岛嘛。对。对，在这个南岛语族的足迹范围内挑一个地方，呀呀呀！然后我就想说，夏威夷大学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就大家也不会觉得说它并不是一个不知道在哪里的。对对对，就是不管怎样，夏威夷大家都知道，那夏威夷大学想必也是很不错。对对，所以就是我就觉得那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就是让我可以去探索，然后让我可以去理解说，那以岛屿为出发点的观点到底是怎么样被长出来的？欸，你真的是懂挑欸。我觉得你这样讲完，那真的是不可，就是你没有第二个选择，就是夏威夷大学。对，真的，呀呀呀！那我就觉得确实是真的。你再回过头，就是我之前到了最西边，然后我现在等于是到了南岛语族分布的最北边。哇，你已经就是征服整个南岛语族了，这个从西到东，还没有去过复活节岛。欸，对对对，还差那一个。没错没错，下一站。对，很希望。对，所以你在夏威夷主要是做南岛语族相关的研究嘛，对不对？就是我还是继续做菲律宾的研究。哦，还是继续做菲律宾相关。对，但是我自己觉得蛮酷的事情是，夏威夷有超级多菲律宾人。诶，为什么？他们夏威夷总人口数大概120多万吧，菲律宾人大概占五分之一。你是说他是菲律宾人还是菲律宾裔的当地人？这个概念其实蛮暧昧的，就是也有菲律宾人也有菲律宾裔。对，就是一方面是因为以前菲律宾就被美国殖民嘛，然后很多人就会就是，哦，人口流动这样子，对，他们就会开始到美国嘛，然后再加上就是说夏威夷有很多的热带种植园，就是种凤梨啊甘蔗啊这一类的东西，他们就招募了非常多的菲律宾人去那边工作。哦，对，然后所以其实一直以来就是那边本来就蛮多菲律宾人的，然后近期很多人就觉得说他其实离一方面很多同伴在那边，所以去那边也比较友善，然后二方面就是它其实比较近，所以很多人会把夏威夷当作一个跳板，就我先去夏威夷，然后可能下一步就是再跳到美国本土。对，对对对对。所以说你在那边的生活经历中，就是真的身边很常见到菲律宾人。对，而且因为我自己做菲律宾研究，其实我蛮奇怪，因为大部分的人可能出国念书就想要跟台湾人混在一起。我当然也是有台湾朋友，可是我大部分时间可能都是跟菲律宾人混在一起，混在一起，就参加菲律宾同学会或者什么之类。参加菲律宾同学会？
对，就是大家不是会有什么什么台湾同乡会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你跑去菲律宾同乡会，对对对 对, 對，啊，其他人会觉得干你屁事？他们就觉得，哎，你是你是另一半是菲律宾人吗？还是你？对，难以解释。对对对，我觉得这蛮有趣，就是说，也某种程度上，我就会觉得说，嗯，也不想要很轻易的被归类，然后这个分类其实蛮好玩的，对，蛮好玩的。对，那既然从菲律宾到夏威夷其实横跨了非常长的距离嘛，对对 对, 对，那中间就有大洋洲的各个岛屿，所以你在夏威夷的时候是不是，我不是很确定，因为我对夏威夷实在很不熟，就算去过的人大部分也是观光，所以感受不到什么，嗯，但是我一直很好奇，就是夏威夷跟这整个区域之间的那个地缘关系到底是怎样，嗯，简单来说，我们一般会把大洋洲或是太平洋就是分成三个区块，就是波利尼西亚，然后密克罗尼西亚跟美纳尼西亚，嗯，那夏威夷基本上是属于波利尼西亚，欸，等一下，波利尼西亚是比较上面，对，比较北边，对，然后密克罗尼西亚是比较靠台湾，比较西，对，比较西，然后靠北，哦，然后美纳尼西亚是西边然后往南，哦，西边往南，就是已经靠近纽澳那边。哦，那边那边哦，yeah, 了解了解。对，南太平洋地区。OK， 对啊，其实我觉得蛮好玩的是，一方面你在夏威夷你会碰到很多其他波利尼西亚来的人，比如说大溪地，然后东加，就是这一类的人非常多。嗯嗯嗯，然后可是同时也有很多的那个密克罗尼西亚人。哎，原因是因为以前美国他们就是有在密克罗尼西亚地区有很多核子试爆，比如说什么马绍尔群岛啊之类的，哦，然后所以他们就会把很多那边的人就是迁到夏威夷来。然后这件事情也蛮有趣，就是说因为他们迁到这边来嘛，所以很多人就是他可能就有很多就是需要政府补助或什么之类，所以夏威夷原住民就有点不爽，就觉得说哎，你们这些人根本就在拿就是抢走我们的资源啊什么之类，哦，对啊，来这边爽爽的，对对对对对，是是，所以就是就会有一个我觉得蛮微妙的那种区域的一些，就是大家就是你会觉得哦，大家都是太平洋岛民，可是其实他们内部有很多对于不同的人有一些不同的想法，就比如说我之前会跟密克罗尼西亚人的其他岛民聊天，然后他们就觉得说夏威夷人就自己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啊，就是他们只要做一件小事他们就会觉得哦，林北最屌，对，他们就觉得自己超厉害，他们举个例子，就比如说夏威夷人有时候因为夏威夷是个群岛嘛，对，然后他们有时候就会，他们之前有办过活动，就是他们就是划就是传统的独木舟从他们其中一个岛到另外一个岛，然后他们就会大肆宣传，然后就是密克罗尼西亚人就会说啊，那个我们很常做啊，这是我的通勤方式，对啊，然后就是他们只要一个小小的那样他们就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哇，互相嘲讽这样，对对对，他在占东西对对对，我就觉得这件事蛮有趣，就是我觉得以前可能我们对于这些东西都会觉得是课本上的一些名词，真的，对，然后你也在那个课本上名词上你也看不出来这些人的差异性，真的，因为像我以前课本很明显的波利尼西亚、美拉尼西亚、密克罗尼西亚三个一定是并排出现，对 对, 對，然后 就一行不会再细究了，嗯，对，然后其实我说实在的到现在我也是不知道那三个到底具体你在文化上有什么差异，或是我当然位置是不一样没错，对对对对对对啊，我觉得这件事就很有趣，就是说我们都会有这种很多这种地理上的分类，比如说像我们刚刚讲马加加在非洲，可是它，嗯，如果我们今天不要把它想成是非洲，它其实人的互动关系其实反而是跟东南亚或是跟其他印度洋的人是连结是更多的，那我觉得在大洋洲也一模一样嘛，就是说哦，波利尼西亚人跟密克罗尼西亚人其实有很多连结，嗯，然后但是美纳尼西亚很多人会选择去纽澳发展，他们人的移动轨迹就会影响到他们怎么去想这个世界，对，就是他们每个人其实你光是你出生在什么国家你想象世界的方式就不一样了，嗯，就是因为你假设你都你身边人或者你自己都常跑纽澳的话，对，那自然而然纽澳就对你来说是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文化输出的地方，这样 yeah, yeah, yeah. 回到南岛语族这个话题，我就会觉得说，嗯，我一开始怀抱的心情就会觉得说啊，对啊，你看南岛语族这些都是南岛语族的范围，想要去找那个一样的东西，可是他们就会觉得说哪有都超不一样，而且没有人他们就会觉得说你怎么会觉得大家都一样呢，那我就会觉得说哇，对啊，就是我们好像台湾这几年社会一直在推就是南岛语族这个概念，嗯，就希望大家可以去认识我们的其他的亲朋好友，亲朋好友，嗯，可是我们好像太过强调那个相似性，可是却忽略了其实这内部有很多的相异性是我们也必须要去理解，嗯，对啊，既然提到这个，你会觉得说现在这个当下做南岛语族相关的研究是一个很政治正确的事情吗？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
是吧？对不对？对，我觉得非常就是很实际，强调这个对这个台湾的主体性，对，而且经费最多，你只要强调这个部分，正是时候对对对对。可是我觉得应该是说这件事情已经这在台湾社会已经发展了，可能也差不多20年。嗯，那对我们来说，对啊，这个当然是一个很政治正确的东西。可是我们怎么样在这个基础上面去看到更不一样的东西？对对对，那这其实牵涉到我后来自己就是参与到很多这种南岛语族之间的这种跨国的文化交流，其实观察到蛮多类似的事情。嗯，就是台湾人其实花了很多力气想要到不同的南岛语族的地方去说，哦，对啊，我们都一样，我们都是兄弟姐妹。有人赏脸吗？有一些人就会觉得说，哈，我们根本就没有听过南岛语族这概念啊，或者哈，南岛语族这东西谁会拿来当人的分类？该不会是只有台湾的 care 吧？其实某种程度上是大家会觉得那个就是语言学上面的东西，对吧？那这件事就很好玩啊，就是说那如果台湾人是这样想，那我们要出去去跟别人交朋友的时候，那个落差就必须要被我们意识到，对，不然你那边就是一直自嗨，可是就别人就觉得就你很怪啊，一直讲南岛语族一家亲啊，就对，人家也觉得你谁啊？没错，没错，没错。我觉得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是我2016年的时候去关岛参加一个太平洋艺术节哦。对，那太平洋艺术节它基本上是1980年代开始大洋洲的很多的岛国或是岛屿他们决定要合办的一个活动，就是每4年会有一次，就是召集所有岛国的代表，岛屿的代表，然后去呈现他们的文化艺术的发展这样子。然后我2016年去，然后那一年我记得台湾人去超级多。诶，为什么？因为台湾人就是他想要加入这个 大家族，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所以当年我印象很深刻的是，台湾可能至少我知道的参与的人可能至少有超过200个。200个，对，就超级多人去。然后可是那个当下当然你会看到很多很有趣的交流啊沟通什么的，可是你也会觉得真的好不一样哦。就是感觉很像来凑热闹的，因为台湾的那个台湾会让我感觉很就是什么东西都很整齐，什么东西做得很精致啊，然后就是很精细这样子。相较之下，我就觉得大洋洲的其他国家，他们所呈现出来或许不是最精致，然后可能有很多的很不成熟的地方，可是那个差一点差一点的感觉，其实是非常反而是很美的。嗯，然后我当然不是说台湾这样不好，可是我的意思是说，你从光是从那种艺术上的那种表现，你就觉得哦，这真的是好不一样。那你要去讲我们是一样的时候，那就更奇怪，大家一看就会觉得没有啊，跟你看起来就是超不一样。对对对对对对。那我觉得这个尴尬的点是不是来自于说，因为南岛语族本来就是，如果大家说以台湾出发，那可是那比较偏台湾原住民的文化。嗯。可是台湾假设是政府来做这个事情的时候，通常是以比较汉人的方式来做。对，就变得这个角色也是蛮奇怪。对，我觉得你讲到一个蛮重，可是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很好、很有趣的一些例子，就是比如说，像帛琉好了，帛琉它其实离台湾很近嘛，然后它也是我们非常强而有力的邦交国。对，然后所以就是这几年，其实台湾政府跟帛琉有很多的活动啊，然后交流啊。可是我要讲一件事情，就是说台湾原住民有一个很酷的事，就是帛琉因为他们的那个传统的制陶器的那个技术已经失传了，就是他们真的是没有人可以做。然后呢，就是台湾有一个排湾族的大哥，然后就去那边教他们做陶艺。在那个教的过程中，有一些老人家他们就发现到说，哦，他其实教的某些东西跟我们老人家在讲的某些东西是非常相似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还是有那个很有趣的连接，就是说，对，帛琉的陶艺最后陶艺技术最后反而是由台湾的原住民去协助他们一起去又再生，对对对对对，我觉得那个交流其实超级美的，对呀， yeah. 而且就是我觉得还是蛮不可思议的，就是那个陶艺的技术可能是几百年前。几千年前之前互相交流而产生的结果，然后最后因为现在那边失传，对，然后从另外一个地方又好像又补回来一部分，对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那个还是蛮有，我们虽然也很不一样，可是也有很多东西是我觉得互相学习之后可能会创造一些更有趣的可能性，可能是会去补回那个过去失去的东西，或者是共同激荡出一些更新的火花。一直觉得用台湾的角度来看南岛语族，他主要的方法比较像是异中求同，就尽量去找出来哪些哎、欸，我们很像吧，这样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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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的这个感觉。对，可是在你走过这么多南岛语族的地方跟国家，那、啊、你有感受到
像刚刚那个陶艺那个是我觉得是个很好的例子。嗯，那你还有感受到哪些是比较类似的东西吗？我觉得最多的都是从语言开始吧。嗯嗯嗯，语言最直接就是很多台湾很多原住民语的那个舞是俪玛。嗯嗯嗯，然后很多南岛语族的语言上面舞也同样是俪玛，所以这件事就很有趣啊，就是有很多的字，但不只是这一个哦。有一个我觉得很酷的例子是，我在夏威夷的时候，因为我是做菲律宾研究，所以我就是学了菲律宾的北部的语言，叫伊洛卡诺语。然后呢，因为我在夏威夷有一个很好的朋友，他是一个阿美族人。然后呢，我每次去上完那个伊洛卡诺课，我就会跟他说：“哦，我今天学什么东西？”然后就跟他分享。他就说：“哎，那个文法根本就是阿美族语的文法。”然后就是明明字其实都不太一样，然后可是呢，我们是可以对话的。就是我们是可以理解，就是那是什么，就觉得你好像听得懂你在讲什么。对对对对，虽然似是而非，但是对对对对对，然后就觉得哦，这个连结超级酷的哎。对对啊，因为我觉得有一个很直接，就是说，因为文法的逻辑就很不一样。因为我们像我们中文的句子是主词会在前面嘛，主词、动词、受词。对对对。然后，但是南岛语的语言，他们是最前面会是动词，嗯，动词、主词、受词。哦，所以就是比如说我吃水果。那用南岛语族的逻辑就会是吃我水果，对，嗯，然后就有很多像这种东西，就是你会觉得那我觉得某种程度它有点像一种世界观，然后那个世界观就是说，即便那个字是不一样的，可是当我们去讲到那个文法，然后重强调的东西是什么时候，就觉得说哦，原来这东西可以连在一起，欸，对。对，我觉得这个超美的。对，而且我觉得最酷的就是你在走过这么多地方的时候，虽然这些人他们都不觉得他们之间有什么共同点，就像你讲的，嗯，但事实上你从一个旁观者的角度去看的时候，你可以看出他们之间相似的地方。对，然后你发掘的时候就觉得，哎，好像找到一什么彩蛋。对吧？对对对，所以我很喜欢，就是在夏威夷，大家会很常讲一个概念，叫做 The Sea of Islands。中文可以翻成群岛之洋，就是说它其实强调，因为我们通常会想的是岛屿，对。可是群岛之洋这个概念，它其实要强调海，是海把所有的岛给串联起来，所以海是我们的共同点。嗯，那回到我们刚刚讲说，台湾一直都有一点点不像是清水的一个岛国，对。那我觉得或许我们就是欠缺那个跟海的连接，所以让我们有点没有办法去跟其他人有更多的对话的可能。嗯，对啊，那你觉得这各种原因到底是什么？各种原因吗？我其实跟蛮多人聊过类似的事情，蛮常听到一种说法，就是说哦，因为戒严啊，所以就是戒严，尽量不要让你靠近海边啊。以基隆来说，因为基隆它就是有军港，所以就是你就没有办法去靠近海边。哦，确实是不能靠近海边的。对对对，所以对我们来说，嗯，就会有一点没有这么多机会把海当做生活的一部分。嗯嗯嗯，我觉得是一个蛮对我来说蛮有说服力的答案啊。但是我相信可能也还是有别的，也有可能就是比如说我们大部分人都是从中国大陆迁来的移民，那可能对于大家来说，大家还是会有一个大陆的性格，而不是海洋的性格。这或许也是一种可能性。就我们在认识历史、诠释历史的时候，大部分是以一个比较陆地的心态来看待这个事情。没错，没错，没错，没错。对啊，对啊，对啊。无形中，你对于海的想象其实是比较小的。对，我觉得不要把它讲的这么那个。我觉得光是那种对于海的那种想象，我觉得最直接。我在夏威夷念书最大的冲击是，我其实去夏威夷之前我是不会游泳的。对，然后呢？你刚刚讲到那个基隆小孩就不会游泳。对对对对对。然后我去的时候就觉得超压抑，尤其是疫情的时候。疫情的时候，夏威夷有一个很酷的政策，因为疫情大家都要保持安全距离嘛，所以基本上大家是不能够在陆地上就是有过于紧密的社交行为，但他们就说海里面可以啊？为什么？因为海里面他们会相信，他们相信海就是你从事海上活动的时候是不会接触到人的。可是海里面都是人啊！对，我都、就是、所以疫情的时候呢，你会看到就是沙滩上面是完全没有人，就海里面全都是人，然后就觉得大家超酷的，就是我的很多夏威夷的朋友是，他们可以就是到海里面。然后呢，就是到一个很深很深的地方去，然后都已经踩不到底，然后就是在那边飘着，可能三四十分钟，然后在那边聊天，甚至有些人会拿着什么酒瓶啊，然后就是酒杯就上去那边，就是在海里面射箭，在海里面聊天，你在一个深不见底的海里面，对，然后飘在那边开趴，
对对，我就觉得非常羡慕，想说哇，我根本就没办法去，所以我就因为这样就强迫自己开始狂练，没有这么怕水，所以我可以漂在水里面，就可以跟他们一起，就是对啊，不然你被排除在这个团体之外，对，你只能在岸上，没错，那真是很可怜，真的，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冲击啦，就是说你自己的身体，然后你跟水的这些连接，然后你的关系，然后去想到就是那我们跟这些人的关系，我觉得那其实是一个很值得，就是它其实并不是一个什么很高大上的东西，它其实是非常身体感的一个连接，这样子，对啊。讲到那个南岛语族，我就想到我之前好像听过另外一个 podcast 节目，然后采访一个，可是很遗憾，就是我已经忘记那个人的名字叫什么。然后他主要是做音乐，南岛语族。我记得我们之前好像讲过，你记得吗？我也不记得。有一个做音乐的，然后他在各个不同南岛语族的岛屿上面。哦，小岛大哥吗？啊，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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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是寻找各个不同岛屿对的音乐的相似性还是怎样？他其实某种程度上也是用南岛语族的概念去做这件事，是是是，然后就是去找南岛语族的这些岛国的音乐家，然后看能不能共同去合作，创作一些作品这样子。对，那像听起来的话，是不是他在音乐中找到很多南岛语族之间的相似性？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对啊。那我觉得其实很多人不只是他们，我觉得我在国外其实也碰到很多类似的例子，就比如说像在大洋洲，你觉得大家最流行的音乐的类型是什么？大洋洲，对，哇，我真的没有想过大洋洲流行什么音乐。我来随便猜一猜，好，可能是电音。No， 再给你猜一次。哇，这个我不知道，雷鬼。哦，没错，没错，没错，哎，这是吗？对，对，真的吗？对，对，就大洋洲很多，就是到处大家都在听雷鬼音乐，大家都在唱雷鬼。为什么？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因为雷鬼大家会想象它是非洲的音乐，或是加勒比海那边的音乐。对对对。然后，可是，在大洋洲，他们就会觉得说，这些黑人或是加勒比海的人，他们的生活经验其实跟我们很类似，因为他们是在岛屿上面生活嘛。对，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它传到大洋洲地区，它就变成是一个大家很容易唤起共鸣的一种方式，就即便他们可能真的很不一样，对，可是呢，他们会觉得说，哦，透过这个音乐，然后我们可以找到我们的一些共通性。这很神奇耶，所以音乐中可能有这种海岛的元素在，那它是跨越种族，跨越文化圈，对，跨越语言，呀呀呀，你可以感受到雷鬼的音乐，没错没错没错，我觉得这个就很酷啊，就是说那在这里面你又看到了不一样的点，可是你又看到了很多相似性是透过音乐去把它连接起来，音乐居然可以如此的无远弗届，然后传到各个地方，然后唤起有相似生活经验的人 的东西，可是他是靠音乐的节奏性或者什么就是之类的。对对对对对，我觉得这件事也会让我觉得，我每次会觉得说，对啊，你看台湾想要去跟他们连接起来，但我们大家其实不太听雷鬼音乐吧？就是我觉得台湾社会雷鬼算是一个蛮小众，是啊的音乐，然后就觉得说，果然还是蛮不一样的，感觉会被排挤。对对对对，所以就觉得你要知道别人的语言是什么，这件事蛮重要。即便你会觉得说，哦，我们找到了共通性，共通性当然是存在的，可是有没有共同的语言可以让彼此交流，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在走过这么多地方以后一直在思考的事情。对啊，你前面提到说南岛语族这个概念在除了台湾之外，其实大部分人会觉得那可能是一个语言学的概念。对，那所以你碰到的大部分人其实对这个事情也不算是太在意，要么就一知半解之类的。对啊，他们就会觉得说，哦，那好像是学校里面上课也是有教过，上课可能有教过，可是对他们来说那个就不是很重要的东西。对啊对啊对啊，我觉得就是这件事情会让我更意识到，就是哦对啊，我们好像太容易去强调一个相似性。像比如说我之前因为我开始做菲律宾研究，然后就是有一些去菲律宾交流的人就会问我一些问题，然后呢我记得印象很深刻的是有一个原住民的团体，然后他们就是去台湾原住民的团体，他们去菲律宾做交流，然后呢去交流之前他就跟我聊过就是一些就是他们可能想要看的东西，然后他们回来以后就跟我说怎么办 Larry， 我觉得好焦虑哦，我就说怎么了，他就说 我以为我会看到我想象的原住民的东西，然后呢我就跟他们说，哦，就是能不能请你们表演你们传统的歌谣或者是舞蹈的时候，他们就开始演奏一些很像西班牙的东西，哦，很多西班牙的音乐，然后就觉得说哇，那他们是文化
都消失了吗？或者是他们就是怎么会是觉得那个是他们的传统？然后就觉得说，对，他当然是有一些历史因素造成的影响，让他们觉得他们是那个是他们的传统。我觉得反而是像这样子的这种，你会突然发现，在互动的过程中发现的落差，你才会发现到说，哦，对，我们有很多差异性，可能差异性是可以更进一步让我们去产生对话。我觉得那个反而是更重要的事情，而不是说，哎，怎么办？我们没有共通点，我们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嗯，对啊。因为我还在消化这一点，关于这一点，对对对，我觉得这个是因为我觉得台湾人，我自己旅行，然后我也看过很多人去旅行，我觉得很多人都会去，除了想要去看到不一样的东西之外，很多人会喜欢看，会去想象自己，就是会在去之前就会想象，就是想要看到一些自己本来预设的东西，对，可是那个其实反而有时候会变成是一种局限，你可能就会被那样的东西限制住，因为你只会想要看到你刻板印象的东西，或是你觉得相似的地方。真的，真的的，这关于这点，我也是心有戚戚焉。虽然可能跟南岛语族没什么关系，比如说，举例来说，像我去年去印度的时候，那我相信大家对印度也一定有某种刻板印象。对，我在旅行的过程中，如果看到一些符合我刻板印象的东西，我就特别想把它拍下来，或者特别想把它记录下来。而且哦，这个很印度啊，然后就赶快拍。我想说，欸，可是这个心态是不是有点怪？意思是说我先预设印度长这样，对，让我看到的时候说好，这个哇，这个很印度，拍拍拍。然后哎，欸，这个好像没有很印度啊，算了。对，可是事实上他们都是印度，对，只是说他们呈现出来不同的面相，不同的样貌。对对对对对对对，我确实觉得这个很难欸。对啊，很难避免，对不对？对，就是连我自己有时候，我觉得我一直都在练习，然后所以我有时候出去的时候，我就想要标新立异，就会去一些没有人去过的地方，或者是就是说要特别，就像你说的，就是我就是要反而是要去找那个大家觉得不会想到的东西，就像是我当初去马加加的时候，我去上网查台湾就是中文的资料的时候，大部分人讲到马加加就会想到哦，那个就是全世界最特别的植物啊、动物啊这类，就是自然资源啊什么之类，森林啊、雨林啊这类的东西，然后就觉得我才不要跟别人一样，我要去看人，谁跟你看动物？对啊，我觉得那个经验跟这个练习的过程对我来说是很有趣的。对啊，就是让我去思考，那我们到底怎么去想象这个世界？那走过这么多南岛语族的地方跟国家，你现在是怎么看南岛语族的这四个字？这个大家在问，对不对？对，我觉得这个问题真的超难的。像最近那个就是台东史前馆，他们就是重新就是策划，就重新开幕，他们已经两年没有开展了。然后他们重新开幕之后，有个新的常设展是南岛厅。哦，南岛厅，对，然后他们就是，他们其实概念上也当然就是说，就是希望可以去把台湾放在南岛的，就是南岛语族的这个概念里面去说，我们其实跟这个世界是有很多紧密相关的一个连接。然后我前阵子七月的时候有去看，然后我其实还是会觉得这个概念很神秘，就是说它可以去把很多我们可能本来觉得没有这么亲近的地方给跟我们连在一起，对。可是我的心态上还是会觉得说，对，这个是第一步。可是我们应该要再去想这下一步，就是说我们怎么同时去在相似性的基础上去看到彼此之间其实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嗯，那个不一样的地方其实才有办法去促进更进一步的对话跟交流。嗯， 嗯， 嗯，我觉得那个是我自己最想要做的事情。对，因为以现在目前感受到就是在讲南岛语族的论述中，大部分的时候还是停留在说，哎，我们 share 一个共同点。对，至于说下一步是什么呢？对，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一直提醒着。我觉得甚至这 不只是南岛语族这个概念会有的问题，就是我们要去跟，就是我觉得作为台湾人，你要去跟这个世界交朋友的时候，其实也是这样嘛，就是说我们会一直觉得说啊，比如说我觉得像学，像我的那个动力，就是我想要去学东西的这件事情。我觉得像台湾人很常会想要去跟，比如说所谓的已开发国家、欧美的国家去学东西，对，然后就觉得说哦，他们东西才好啊，什么之类。可是我作为一个反骨的人，我就会觉得说失败也是很好的经验啊，或是没有发展那么好，也是另外一种经验啊。对，那我就会觉得说，那其实你也是可以，就是你要去打破你很多的成见，怎么去看见那个不一样，或是你觉得可能没那么好的东西，可是它反而
可能其实是很好的东西。嗯嗯嗯，对啊，我觉得那个就是超脱南岛语族这个概念，我觉得对于认识这个世界应该是要有一个态度是这样子。这样说起来的话，简而言之是比较开阔的态度啊，嗯，就是说把世界观再放更大一点。对对对，嗯，我有时候会觉得我们在生活在这个就是世代，我们会觉得好像网络很方便，你查东西很容易，然后你很快就会掌握到很多东西。可是我有时候我走过这么多地方以后，就觉得，可是我们光是在搜寻资料上，我们还是会用自己的成见去搜寻某类型的资料，你就会去忽略掉某些东西。所以你以为你已经看见了这个世界，可是其实反而并不是这样。嗯，对啊。所以对我来说，我还是很喜欢这种面对面或是直接的交流互动，去就是让我自己可以有更多的冲击跟挑战，这样。而且我觉得研究南岛语族的好处就是你永远研究不完，因为这个地方实在太大。没错，没错，没错，永远都可以去很多不一样的地方。羡慕哎、欸，其实。这我很好奇，再回到那个波利尼西亚、密克罗尼西亚、美拉尼西亚的话题。所以在这些大洋洲岛屿中，他们到底，我不知道他们互相之间的关系是譬如说哪些人会对哪些人有敌意，或者哪些人对哪些关系特别好之类的。对我从一个旁观者来看的话，本来就已经分不出来每个岛屿之间的个体差异，对，更遑论他们之间彼此一对一之间的关系。我觉得这蛮难的，因为你用区域来看其实还是就是太简化。可是比如说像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很多密克罗尼西亚人他们会习惯到比如说波利尼西亚来，特别是比如说念书啊、工作啊，就是很多人会选择到夏威夷这个很重要的点。然后所以就是这些人或是这就是你会想象，就是说他们可能每一个岛国的社会上的佼佼者，他们都会到同样的地方聚集念书，然后或是参加活动，就是夏威夷。对，它是一个 hub。对对对对对。然后可是像美拉尼西亚人，他们可能相较之下，他们就会有一点不太一样，就是他们就不就是当然还是会有人到这个地方，可是他们可能会集中的点可能是斐济或者是纽澳。对，那在这样的情况下，他们所画出来的那个人际网络跟就是彼此之间要怎么去想，要怎么合作什么的，就很不一样。我觉得这一点真的是你没去过，真的完全无从知道呀， yeah， 真的。对，你没有在那个环境里的时候，你要隔空从课本上看到这三个单字啊，你要想他们之间哇人长怎么样，他们的关系是什么，他们怎么看彼此，我觉得无从认识起这样。这是我很喜欢旅行的地方啦，我就觉得说这些东西它可以就是你如果没有真的去，你怎么会知道就是那些标签下面大家人的实际的互动是什么。对对。想到你小学的时候说你想要当地方文史工作者。对。欸，你觉得你现在怎么看这个事情？这件事蛮有趣的，因为我本来想象的地方文史工作者有点像是扎根在一个特定的地方，对，然后去把它挖得更深。可是我反而走上了一条离我本来想象的根越来越远的地方，然后而且到处 一直到处在跑。然后可是我觉得我这几年再回过头来想这件事的时候，我就觉得这好像也没有完全违背我那时候的初衷。就是说因为你跑了越多的地方，其实你会一直回来想你本来想的事情，或者你本来身处的社会到底是什么样子。哦，对哦，你会一直不停的在中间反复验证，把你看到的东西跟你的家乡之间做比较。对。然后所以我觉得在越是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你反而是更能够清楚的去把你本来的根放在一个更广的视角里面去想这个地方跟世界的关系是什么。嗯嗯嗯。然后所以有时候我当然还是会觉得啊有点遗憾，就是说好像没有办法做文史工作者的感觉。你可以在夏威夷做地方的文史工作者，好像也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对啊，可是我也觉得这没有不好啊，我就是用另外一个角度再回来想我自己的家乡到底是什么样子。嗯，对啊，这我蛮喜欢的。我觉得今天这集是很赞。因为我觉得认识南岛语族这个庞大的概念的时候，就像你说了，你知道台湾在里面是 在什么位置。嗯，同一时间会让有助于让你更认识台湾。对对对对，然后就是说你不是说单纯只是往外走而已，是往外走的同时你也知道你自己在哪里了。嗯，对对对，我觉得那个其实就是最我觉得那个反思是让我觉得在这些旅行里面最重要的价值。
你知道我一直很想要来一趟大洋洲旅行哦，然后就是可能穿过好几个岛这样，然后我非常非常非常高兴，就是我在还没去之前，我们先录了这一集，因为我觉得有很大的差异，嗯，就我觉得这可以很根本性的改变我可能之后的旅程啊，不管是我心中的预期，或者我路线安排，或者各种方面，呀呀呀呀呀，期待你的那个游记心得，对对对，到时候来录给大家听，没错没错没错。好，那今天就感谢 Larry。好，不会，不客气。希望你再多探索更多南岛语族的地方。好好，然后我会努力，再来个第二集、第三集之类。好好好好，我也很期待。好，感谢大家。好，啊，拜拜，拜拜，耶、yeah。